我发现人真的不能太闲。狗也是，因为闲起来就人没人样，狗没狗样，哪像我呀，忙得跟个仙女一样美，得不知所措。都给我起来！一屋不扫，何以扫天下？全体出动，大扫除。那沙发腿缝里咋的灰？还有地毯底下藏的陈年老垢。今儿个必须连窝端，这么大一片地，必须有请我的得力助手友邦吸尘器为400。往这一站，高贵绅士还能干，比这一群大闲人有用多了。210一瓦大吸力，大驴啃掉的饭渣子，成团的狗毛头发，一吸就走，干活那叫一个利索。长锯广角绿光，打开一看啥都有。哎呦我的妈，还有过年崩坏的蛋卷呢！吸一下神清气爽，那光溜的，苍蝇往上一站都得劈叉，真是治好了我这矫情的强迫症。还有这双吸口地刷是真管用，吸完这么多毛垃圾，滚刷一点没缠。吸完了呢，就往基站上一放，看见没？自己就打扫了。双电机集尘加上这个仿生机械刮环，2次清洁，尘杯和滤网全都自己搞定。灰尘呢都到了集尘袋里，2.5升大容量集尘袋，用3个月不是问题。换个缝隙刷，把这些缝隙灰尘呢都吸一遍，一机多用，省了我800个心。都收拾完了，我有一种拔光了头发的清爽感。哎，瞬间看这俩魔人精都不那么烦人了。